昨天下了一天的雨，今天又是雨啊！去镇上买点食材来做火锅吃。看一下上节的技术。光这个倒车出门都练了好多次啊！上节倒车开始不太会打方向。上来了，刚挨把怎么样？倒的挺好的，现在往前走吧。我差点以为我又要挨骂了。走。新换了一个雨刮，在网上买的，20块钱，比之前那一个好一些，刮得特别的干净啊。下了几天雨，家家的池塘都已经是满的了，从来没见过这么满水的池塘。靠右一点啊，盲区。又到了这个经典的掉头路段，我直接下来看一下上节开的怎么样。是上坡加掉头啊！好多了，好多了。掉头以后走得非常的正啊，没有再多拐了，没有推头。河里面涨水涨得好厉害的，哇塞，全都是黄泥巴水。那些菜地啊，只要地势低一点的都被淹掉了。上节还知道在前面等我嘞，打着双闪，还知道给你开门的。我真怕你直接跑到镇上去了。肯定要等你啊！哎呀，走，到超市了。下雨天超市人都少一点儿。这苹果还挺好的嘞啊、搞一点，好大一朵，拿一点。香菜也来一点，是火锅必备呀、种菜的老板真的好厉害呀！绿色的茄子都这么大了，长茄子、圆茄子，我们家的茄子还是苗苗，才这么点高，还没有它的茄子高。杨师傅最爱的娃娃菜，来一兜。再买12个鹌鹑蛋。买好了，还买了几包辣条。现在要倒出去，后面有个车，他应该要走了。那我怎么办？哎，走了。你打火呀！哦，对哦，忘记打火了。刚刚上节看到后面有车，他就在那里站着，就站在那儿，我也不知道他要干嘛。我等他走啊。你按一下喇叭，人家就会走的。哦，你按一下喇叭，他就会让你啊。那不然你要是在城里面停车，那怎么办？是这样吧？嗯，可以了啊。好，要开了。哎呦，出不去，出不去，出不去！出去啦。哇，你这样子，一片汪洋啊！这里以前还是一个菜地，种了红薯啥的，每年都要被淹一次。打方向还是熟练了很多啊。没有那种交叉打了啊。嗯。平时开的慢悠悠，大路上开的慢悠悠的，转弯的时候恨不得飞过去。
终于到家了，把这些食材处理一下，该煮的煮，该洗的洗。家里面还剩了小半的牛肉丸，给它全煮了。还有一点没吃完的牛里脊，虽然只有这么点啦，但是它很嫩呐，等会给它切成薄片，放到火锅里面。食材都在这里了，没多少啊，但是有肉有蛋又有青菜，够我们俩吃了。把鹌鹑蛋先煮上。这牛肉切薄片，还要有点技术嘞，这样可以不？挺好的。够薄吗？很薄哎。那手工切的，那不就这样了？鹌鹑蛋煮好了，这些都变成鹌鹑蛋汤了。有一个爆掉了。带壳蛋汤。赶紧捞出来泡冷水里面，这样剥壳好剥。这好像也不太好剥啊。你要揉一下。这样子。你全部粘到一起去了。等一下剥了，只剩一个蛋黄。真的，你看这个壳其实已经碎掉了，但就是不太好剥。算了，随便剥吧。咦，这好像不能吃了嘞。这好像是个坏的。不要了。连剥了好几个，都是这样子的，黑的。这里面也是黑的，没得吃了今天。这不敢吃啊，别要了。多吃点香菜吧。备的差不多了，最后把平骨洗一下就可以了。今天用这个电火锅，上次用了还挺方便的。水开了，火锅底料倒进来，起火了，开饭。再来搞点饮料，你要啥？哇塞，这么多！都买齐了。我要奶啤。那我就要王老吉。把土豆全部倒下去。对，魔芋先倒下去。来吧。哦，这锅够大，给它一锅煮了吧。可以啊。还有这个苹果。都加好了，再来一点香菜吧。还有牛肉，现烫现吃。哇，下了几天雨，那温度一下还降了。有点冷嘞哦。好奇怪啊，马上都5·1了。忽冷忽热的这天气。这放下去都不滚了。牛肉丸可以吃吗？试一下。可以吃了。先吃个牛肉丸吧。好久没吃火锅了，好馋呀。吃了吧。好，还是做排骨火锅之类的更香。还有汤底哦。汤底要有肉。是吧？
空心菜可以吃了。哦，不对，香菜。嗯，嗯，今年这种天气，五一放假都没什么好出去玩。嗯，问鑫哥他们，你们五一出去不？不出门，不出门。人也多，天气也不好。还是老实在家待着吧。嗯，来，干杯。好喝。你说赶紧吃啊。嗯。嗯，土豆应该也好了，变色了已经。你喜欢的。这么快？这火很大的。说吧。好。好舒服啊！这种天气吃火锅。有冬天的感觉。我也觉得。嗯。哇。香菜好吃。特别是这个根。本来还想着五一之前不出远门嘛，可以去一下香山冲，是吧？有粉丝朋友跟我们说，可以去宁乡的香山冲玩一下。结果这种天气，根本出不了门。我们还没去过来哦。那边是山里面嘛。唯一的一个晴天，就是5月1号，正5月1号啊，人又太多了。对，从这里到宁乡估计得堵好久。要开好几个小时。然后早上出发，中午到，吃个饭就回来，晚上到。天气不给力啊。土豆好吃哎，粉粉的。火开小一点。